你是否曾经思考过这样一个令人困惑的现象？我们生活在人类历史上物质条件最为丰裕的时代，拥有前所未有的娱乐选择、美食佳肴和信息资源，但我们内心感受到的焦虑、抑郁和痛苦却似乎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强烈。我们拼命追逐各种快乐刺激，沉迷于短视频的无穷滚动，疯狂购物，试图填补内心的空虚感，或是在游戏世界中寻找现实缺失的成就感。然而，这些行为带来的往往只是短暂的愉悦，随之而来的是更加深沉的失落和内心的麻木感。我们就像被困在永不停歇的跑步机上的仓鼠，越是努力奔跑，越是疲惫不堪，越是渴望满足，越是感到空虚。这种现代人普遍面临的困境背后，隐藏着一个我们大多数人都不愿承认的残酷真相。斯坦福大学成瘾医学教授安娜·伦布克在他的著作《成瘾》中，为我们揭示了一个颠覆性的观点。问题的根源并非出在我们的意志力薄弱或道德品质有缺陷，而是我们对快乐的无节制追求与我们大脑的古老运作机制之间产生了严重的不匹配。我们的大脑经过数百万年的进化，原本是为了适应一个物质匮乏、危险重重的远古世界而设计的。在那个世界里，任何能带来快乐的东西都意味着生存优势，所以大脑会用一种叫做多巴胺的化学物质来疯狂奖励我们，驱使我们去寻找和获取这些稀缺资源。然而在今天这个物质极其丰富的世界里，能让我们产生快感的东西，无论是数量、种类还是强度，都是史无前例的。智能手机就像是作者口中那根扎进我们现代人手臂的皮下注射针，24小时不间断地为我们输送着数字多巴胺。我们这套原始的为稀缺而设计的大脑系统，面对今天这个过剩的世界，就像一个从未见过糖果的孩子闯进了糖果屋，完全失去了自控能力。更让人震惊的是，作者本人作为一名顶尖的成瘾医学专家，也曾经深陷这种现代成瘾的泥潭。他的沉迷对象不是毒品或酒精，而是看似无害的浪漫小说。一切都从那本风靡全球的《暮光之城》开始。中年的他借助这本小说来暂时逃避现实生活的压力。然而读完之后，他一头扎进了所有能找到的类似小说中，狼人、仙女、女巫、时间旅行者的故事让他如饥似渴。很快，一般的爱情故事已经无法满足他了，他开始寻找那些情节更加刺激、描写更加大胆的通俗色情小说。真正的转折点来自科技的介入。当朋友推荐他购买了一台电子阅读器后，情况彻底失控了。他再也不用去图书馆排队借书，也不用担心在家人面前藏书的尴尬，现在只需要动动手指，无数的小说就能随时随地被下载。他变成了小说毒贩最完美的客户，为了看书可以不做饭、不社交，甚至牺牲睡眠时间，连丈夫和孩子都被忽视。他甚至承认有一次竟然把电子阅读器带到诊所，在给病人治疗的间隙偷偷阅读。他对书籍质量的要求越来越低，只关心能否尽快给他来一剂精神毒品。直到有一天凌晨2点，当他拿着电子阅读器读到一本情节烂俗的小说时，他才突然惊醒。一个斯坦福的教授在凌晨2点读这种东西，我的人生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如果说作者的故事展现的是精神层面的沉迷，那么书中另一个病人阿奇的经历则发生在我们每个人都再熟悉不过的场景里。阿奇沉迷于网络购物，对他来说，最兴奋的时刻不是拥有了某样东西，而是从决定购买、下单支付到等待快递上门的整个过程。他的快感在拆开包裹的那一瞬间达到顶峰，然后就像泡沫一样瞬间消失。他的房间里堆满了廉价商品，自己也欠下了几万美元的债务。即便如此，他也停不下来。为了能持续获得那种拆快递的兴奋感，他不得不开始订购越来越便宜的东西：钥匙链、杯子、塑料玩具、太阳镜，甚至在收到货后立即退货，只为了能一遍又一遍地重复下单、收货、拆包的循环。这些故事就像一面镜子，让我们看到自己是否也在无数个深夜里把一件又一件其实并不需要的东西放进购物车，只是为了享受那一刻下单的满足感。我们手机里的购物软件、短视频平台是否也成了我们自己的陷阱，精准地操控着我们的欲望，让我们在短暂的快乐和长久的空虚之间反复横跳？问题的根源到底是什么？为什么我们无论是斯坦福的教授，还是普通的白领，甚至是屏幕前的每个人，都如此脆弱，如此轻易就会被这些东西俘虏？作者给出了根本性的答案：我们的大脑和我们所处的世界发生了严重的进化错配。我们这套经过数百万年进化，为物质匮乏和危险重重的远古世界而设计的大脑系统，
面对今天这个过剩的世界，就像一个没见过糖的孩子闯进了糖果屋，彻底失控了。要理解这一切背后的机制，我们需要深入探讨大脑中那架永不停歇的快乐与痛苦的跷跷板。请你想象一下，你的大脑深处真的就有一架跷跷板，或者说天平。在你不悲不喜、心情平静的时候，这架天平是水平的。神经科学家们经过几十年的研究发现，我们大脑里处理快乐和处理痛苦的区域其实是同一个地方，它们就像这架天平的两端互相制衡。当你做了一件让你开心的事，比如吃到一块美味的巧克力，你的大脑就会释放多巴胺，然后砰的一声，天平就会向快乐的那一端倾斜下去。这个倾斜的幅度越大，速度越快，你感受到的快乐就越强烈。但我们先要纠正一个常见的误解，多巴胺其实不完全是快乐分子，它更准确的身份是动机分子。它主要负责的不是让你喜欢某个东西，而是让你想要某个东西。科学家做过一个实验，把老鼠的多巴胺给剥夺掉，结果发现就算把食物放在它嘴边，它都懒得去吃，最后活活饿死。但如果你把食物直接塞进它嘴里，它又会吃得津津有味。所以是多巴胺驱动我们产生欲望，去行动，去追寻那个能让我们快乐的东西。而不同的东西能让我们的多巴胺飙升的程度简直是天差地别。书里给出了一个惊人的数据清单：一块巧克力能让多巴胺水平提高55%，一次亲密的体验能提高100%，一根香烟里的尼古丁是150%，而一些被滥用的成瘾药物能达到225%。那最厉害的那些实验室里合成的、效力最强的化学物质呢？答案是1000%。这是什么概念？它的强度是一次亲密体验的整整10倍。看到这里你就明白了，为什么有些东西的诱惑是如此难以抵抗。现在我们知道了，快乐就是让天平向一端倾斜，但我们的大脑有一个至高无上的原则，稳定压倒一切。它最讨厌的就是失衡，它会不惜一切代价让这架天平恢复水平。这个过程在科学上叫做内稳态。所以好戏现在才开始。每当你的天平向快乐端倾斜时，你的大脑就会立刻启动一个看不见的纠错程序。作者在书里给这个程序起了一个非常形象的名字，叫做痛苦小精灵。你的快乐有多猛，大脑派出的痛苦小精灵就有多强。他们会火速赶到现场，一个接一个的跳上天平痛苦的那一端，把倾斜的天平硬生生的给拉回来。但最关键的地方来了，这些小精灵完成任务后并不会马上离开，他们会赖在痛苦那端再待一会儿。于是当你的快乐体验结束之后，你的天平不但回到了水平状态，甚至会因为这些小精灵的存在而不可避免地向痛苦那端沉下去。这就是那个我们无比熟悉的感觉，快乐之后的空虚，兴奋之后的失落，酒醒之后的头痛，以及吃完一块薯片后那该死的还想再来一块的渴望。这个过程就是这本书反复提到的对抗过程理论。如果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那也还好。但真正麻烦的是，我们的大脑是会学习、会适应的。这个过程叫神经适应。如果你反复用同一种东西去刺激你的快乐天平，大脑派出的那些痛苦小精灵就会开始内卷，它们会变得更大、更多、更快，反应也更猛烈。结果就是你下一次再做同样的事情，天平向快乐端的倾斜幅度会越来越小，持续时间越来越短，而事后向痛苦端的反弹却会越来越强，持续时间越来越长。这就是耐受性的科学解释。为什么你第一次喝奶茶感觉那么幸福，现在却要加双份糖、双份料才能找到一点感觉？为什么你追的第一部剧可以回味好几天，现在却需要2倍速连看20集才能爽一下？原因就在这里，你的痛苦小精灵已经身经百战，进化升级了。那么最糟糕的情况是什么呢？就是当你长期大剂量的用高强度刺激物轰炸你的大脑时，你的天平的那个中立的设定点本身就已经被改变了。那些痛苦小精灵们不再是临时工了，他们拖家带口，带着充气床垫和便携烧烤架，直接在天平的痛苦那端安营扎寨，定居下来。到了这个地步，你的整个世界都变了。你做那些事情已经不再是为了追求快乐了，你只是为了让天平暂时回到水平，让自己感觉正常一点。而一旦你停下来，你的天平就会立刻并且深深地坠入痛苦的那一端。这就是我们所说的戒断反应，焦虑、易怒、失眠、烦躁。你陷入了一个可怕的循环，你必须不停地奔跑，才能勉强维持在原地。所以你看明白了吗？
从一次简单的快乐到痛苦小精灵的出现，再到他们的内卷升级，最后到他们安营扎寨，彻底改变我们大脑的设定。这就是我们大脑里那套残酷又精密的快乐痛苦算法。它不关心你的幸福，只关心它的平衡。那么，当成千上万甚至上亿的现代人都把自己的大脑天平玩到像这样倾斜失衡的时候，我们的世界，我们的生活又会变成一幅什么样的光景呢？这份快感背后的代价是沉重的，让人喘不过气的。这代价的第一层，也是最让人感到悲哀的一层，就是我们会慢慢失去感受幸福的能力。你有没有过这样的体验？当你结束了一天繁忙的工作，想看一部电影放松一下，结果刷了半天列表，发现没有任何一部能让你提起兴趣；或者你走进一家装修精美的餐厅，吃着昂贵的菜肴，却感觉味同嚼蜡，还不如楼下那碗热气腾腾的牛肉面来得实在。曾经让你感到无比快乐的爱好，现在变得索然无味；过去能让你感动的音乐，现在只剩下一些空洞的音符。整个世界就好像褪了色，变成了一部画质很差的灰色电影。这种状态在医学上被称为快感缺失，而这本书的作者安娜·伦布克就亲身经历了这一切。她在沉迷爱情小说的2年时间里，强迫性的一本接一本的阅读，到最后她悲哀地发现自己再也找不到一本喜欢的书了。就好像她大脑里那个负责小说快乐的中枢，因为过度使用彻底烧坏了，失灵了。他曾经最大的快乐源泉，现在变成了一片废墟。这就是我们的大脑天平彻底失衡后的典型症状，因为我们把快乐那端的弹簧压得太狠了，它失去了弹性，再也跳不起来了。于是，再简单、再微小的快乐，也无法让天平产生一丁一毫的波动。你可能会觉得这只是个人的感受，但如果我告诉你，这已经成了一种全球性的流行病，你会怎么想？这本书引用了大量触目惊心的数据，证明了我们正生活在一个越来越痛苦的世界里。比如，世界幸福报告对156个国家进行了排名，结果显示，从2008年到2018年这10年间，美国居民的幸福感非但没有提升，反而下降了。不止美国，包括加拿大、法国、日本在内的很多富裕国家，居民自己评价的幸福指数也都在下滑。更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是，另一项研究发现，广泛性焦虑障碍在高收入国家的发病率竟然比在那些贫穷落后的国家更高，危害也更大。从1990年到2017年，全球抑郁症的病例增加了整整50%，而增速最快的恰恰就是北美这些最富裕的地区，甚至连身体上的疼痛感都在增加。一项调查显示，34%的美国人表示自己经常或非常频繁地感到身体疼痛。看到这里，你是不是也觉得毛骨悚然？为什么我们拥有了前所未有的财富、自由和先进的医疗技术，我们却变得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不快乐、更焦虑，也更痛苦？这背后就是那架被我们亲手玩坏的大脑跷跷板在作祟。而快感的代价还远不止于此，除了让我们变得麻木和痛苦，它还会给我们戴上一副看不见的牢笼，把我们囚禁在永恒的当下。这听起来有点玄乎，我来解释一下。书里提到了一个概念，叫延迟折扣。简单来说，就是我们越来越没有耐心了，越来越无法为了一个长远、更大的回报而放弃眼前的微小的快感。一个典型的例子就是，你明知道明天要早起上班，但今天晚上就是控制不住自己，非要刷短视频，刷到凌晨2点。那一刻，未来几个小时的优质睡眠，在你眼里完全比不上眼前这几分钟的快乐刺激。这种精神上的近视眼在成瘾者身上表现得淋漓尽致。书里提到了一个研究，研究人员请那些阿片类药物的成瘾者和健康的普通人分别写一段关于未来的故事。结果，普通人所想象的未来平均长度是4.7年，而那些成瘾者呢？他们所能想象的未来平均只有短短的9天。这是一个多么可怕的数字！当一个人的世界里只剩下未来9天的时候，他怎么可能去规划人生、坚持学习或者维系一段长期的关系呢？他唯一能做的就是在当下这个狭窄的时间牢笼里，拼命地寻找下一次能让他爽一下的刺激。他的整个生命都被压缩成了一场又一场短暂的狂欢和狂欢之后无尽的对下一次狂欢的渴求。说到这里，情况听起来是不是有点绝望？我们的大脑天平坏了，我们失去了感受简单的快乐的能力，变得越来越焦虑、短视、麻木，还被关进了时间的牢笼。我们还有救吗？我们有没有办法把那个已经严重失衡的跷跷板重新扶正呢？
当然有。作者作为一名顶尖的医生，绝不会只提出问题，不给解决方案。而这就需要我们采取康复的第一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那就是给你的大脑来一场断舍离，也就是多巴胺戒断。一听到戒断这2个字，我们可能会有点紧张，觉得这是针对严重药物依赖的，和我有什么关系？但这本书的核心观点就是，这个方法适用于我们每一个人，无论让你上瘾的是酒精、香烟，还是电子游戏、网络购物，甚至是那些让你欲罢不能的短视频。所谓的多巴胺戒断，本质上就是按下一个暂停键，你需要在一段时间内完全停止接触那个让你过度沉迷的东西。目的有2个，第一是让那些被你过度刺激、已经疲惫不堪的大脑奖赏回路，有一个喘息和修复的机会。第二也是更重要的是，让你亲眼看到那个你以为能给你带来快乐、帮你解决问题的东西，到底给你的生活造成了多大的真实影响。因为当我们身处其中的时候，我们往往是看不清真相的。那么这个断舍离需要持续多久呢？1天、1个星期。作者给出的建议是至少4周，也就是差不多1个月的时间。这个时间可不是随便定的，背后有充分的科学依据。著名的神经科学家诺拉·乌尔科夫博士通过大脑影像研究发现，成瘾者在停药2周后，他们大脑里的多巴胺水平仍然远远低于正常人。也就是说，如果你只坚持1-2个星期，你很可能还处在戒断反应最痛苦的阶段，你的大脑天平还深深地陷在痛苦的那一端，这时我放弃。你得出的结论很可能是，你看，没有它，我果然不行，我更痛苦了。但这其实是一个错觉，你必须熬过那个最难受的阶段，给你的大脑足够的时间去重新校准。另一项研究也印证了这一点。科学家找来一群每天大量饮酒并且符合临床抑郁症标准的男性，让他们住院4周，期间只做一件事，不喝酒，不给他们任何抗抑郁的药物或治疗。结果怎么样？1个月后，这群人里有高达80%的人竟然不再符合抑郁症的诊断标准了。这个发现太惊人了，它说明对大多数人来说，所谓的抑郁很可能只是长期酗酒的副作用，而不是一个独立的病症。所以这1个月的时间，就是为了让那些在你大脑痛苦端安营扎寨的小精灵们，因为长时间无事可做感到无聊，最后终于愿意收拾行李打包回家，从而让你的天平有机会恢复到最初那个平稳中正的状态。所以多巴胺戒断就像是电脑的一键重启，它能清除掉那些拖慢我们系统运行的垃圾程序，让大脑恢复到出厂设置。这第一步虽然艰难，但效果是惊人的。但重启之后呢？我们总不能永远活在真空里，与世隔绝。我们还是要用手机，要上网，要和人打交道。我们该如何重新回到这个充满诱惑的世界，同时又不让自己的大脑天平再次失控呢？这就需要我们学会一套全新的生存技能，那就是为自己建造一座坚固的心智堡垒。一谈到约束，我们可能首先想到的就是意志力。我们总觉得能不能抵抗诱惑，就看一个人的意志力强不强。但作者告诉我们，这其实是一个巨大的误区。意志力并不是一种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神奇力量，它更像一块肌肉，用多了是会疲惫的。你可能在早上醒来时下定决心，今天绝不喝奶茶，但当你拖着疲惫的身体路过奶茶店，闻到那股香甜的味道时，你的意志力肌肉早就筋疲力尽了，根本不堪一击。所以，真正聪明的做法，不是在欲望来袭的那个瞬间去硬抗，而是在你头脑清醒、意志力还很强大的时候就提前布局，主动的在你和诱惑物之间设置一些障碍。这就像西方古代的英雄奥德修斯，他知道自己无法抵抗塞人女妖致命的歌声，所以他没有考验自己的意志力，而是在船只靠近之前就命令船员把自己牢牢地绑在桅杆上。这就是自我约束的精髓。那么具体该怎么做呢？作者在书里为我们总结了3种非常实用的策略。第一种也是最简单直接的，叫做物理策略，或者说空间约束。顾名思义，就是想办法在物理空间上拉开你和诱惑物的距离。书里的病人们分享了各种各样脑洞大开的方法，有人拔掉了电视的插头，把它塞进了衣橱里；有人把游戏机打进了车库；有人干脆把自己的 iPad 锁进了银行的保险箱里。作者有个病人叫奥斯卡，他有严重的酗酒问题。为了戒酒，他把家里所有的酒都锁进一个文件柜里，要钥匙由他妻子一个人保管。这个简单粗暴的方法竟然让他成功戒酒了好几年。当然，这种方法也不是万无一失的。后来有一次他妻子出差了，
奥斯卡看着那个上锁的柜子，心里痒得不行。最后竟然找来了工具箱，又是撬锁又是钻孔，折腾了半天，最后发现还是打不开。你猜他最后怎么喝到酒的？他找来了一根长长的塑料吸管，从柜门那半英寸的缝隙里伸进去，硬是把一瓶昂贵的葡萄酒给吸了个精光。这个故事告诉我们，物理约束虽然可能被我们自己破解，但它至少为你创造了一个宝贵的时间窗口，让你有机会在那个折腾的过程中冷静下来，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有多么失控。第二种策略叫做时间策略。如果你觉得有些东西不可能完全从你的生活中抹去，比如手机，那就可以试试这种方法。它的核心是不去限制用不用，而是去限制什么时候用。比如，你可以给自己立下规矩，工作日晚上10点以后，手机必须放在客厅充电，绝不带进卧室，或者电子游戏只能在周末玩，每次不超过2小时。这种方法听起来很简单，但背后有科学依据。科学家做过一个实验，让一群老鼠自己按按键来获取上瘾药物。他们发现，如果每天给老鼠6个小时的无限畅饮时间，这些老鼠很快就会失控，越用越多，直到把自己玩垮。但是，如果把时间限制在每天只有1个小时，老鼠们的用量就会一直保持在一个很稳定的水平，不会持续增加。这个实验有力地证明了，仅仅是压缩使用的时间窗口，就能非常有效地防止我们的欲望升级和失控。第三种策略叫做分类策略，这是一种更高级也更需要智慧的方法。它的意思是，为了戒掉一个核心的成瘾物，你可能需要主动放弃一些与之相关的、看似无害的东西，因为它们是诱饵。书里有个病人叫米奇，他沉迷于体育赌博，输了上百万美元。为了戒赌，他不仅要戒掉赌博本身，还必须戒掉他曾经最爱的所有体育活动。他不能看电视上的球赛，不能读报纸上的体育版，甚至不能听体育广播。为什么？因为每一次看到比分，每一次听到解说，都会像钩子一样，把他重新拖回到那个赌博的深渊里。所以他必须把整个体育这个大类都从自己的生活中划掉，才能确保安全。这种方法也适用于我们普通人。比如你发现自己总是在刷完短视频后，就忍不住去点开链接购物，那么你的分类策略可能就是，不仅要少购物，更要主动戒掉那个作为诱饵的短视频软件。这个策略需要你对自己有非常诚实的观察，去发现那些隐藏在你的行为链条里，真正扣动扳机的那个第一环。所以你看，这3种自我约束的策略，无论是空间的、时间的还是分类的，它们就像是给我们自己建造了3道防火墙，帮助我们在这个充满诱惑的世界里守住自己的底线。但你会发现，这些方法本质上都是在做减法，都是防御性的，都是在想办法减少诱惑，避免让天平向快乐那端倾斜。但这本书最颠覆、最精彩的部分来了，它告诉我们，除了做减法，我们还可以主动去做加法。只不过我们加的不是快乐，而是痛苦。这就是我们接下来要探讨的最反常识的疗法，如何通过主动自讨苦吃来获得更强大、更持久的快乐。这个方法听起来很奇怪，但它的效果却出奇的好。书中一个叫迈克尔的病人，在戒毒后陷入了深深的麻木和空虚，直到有一次他尝试冲了一个冷水澡。在最初几十秒的极度痛苦过后，一股强烈的快感席卷全身，并且能持续好几个小时。这个发现成了他康复过程中最强大的武器。那么，这个自讨苦吃的疗法究竟要怎么利用来改正我们日常生活中那些上瘾的坏习惯呢？这里有2套具体的战术。第一套战术叫做渴望替代法，它的使用场景是当你那个坏习惯的瘾突然上来的时候，比如深夜11点，你躺在床上控制不住的想打开购物软件，或者下午3点，你工作的心烦意乱，特别想点一杯高糖奶茶。这时候机会来了，你立刻给自己一个选择，去做一件让你感到痛苦但有益的事，用它来替代掉那个即将要失控的行为。比如想刷短视频，立刻放下手机，站起来做20个深蹲，或者靠墙静蹲60秒，做到大腿发抖，微微出汗。想点奶茶，立刻去接一杯冰水，大口喝下去，或者用冷水洗把脸，让冰冷的刺激打断你的渴望。想玩游戏，立刻换上鞋出门，快速走上10分钟，让心率提上来。这么做的目的，就是用一种健康的、由内而生的多巴胺回报，去顶替掉那个不健康的、来自外部刺激的多巴胺诱惑。当你完成了一项有挑战性的小痛苦之后，大脑天平的反弹会给你带来真实的成就感和愉悦感，那股强烈的渴望也就自然而然地消退了。第2套战术叫做日常抗压训练。
如果说第一套战术是救火，那么这一套就是防火。它的核心是把自讨苦吃变成一种日常习惯，规律性地、主动地给你的身体和精神施加一些可控的压力。这么做等于是在持续地训练你的大脑和身体，提高你应对痛苦和不适的阈值。它会慢慢地把你整个大脑的快乐天平从长期偏向痛苦的那一端，往中间甚至偏向快乐的一端拉回来一点。当你整体的幸福感基线提高了，那些廉价的、短暂的快感对你的吸引力自然就下降了。比如把早晨的冷水挑战变成每天早上的固定仪式，规律性的高强度运动，每周安排2到3次能让你汗流浃背、心跳加速的运动。关键不在于时间长，而在于那几分钟的极度痛苦。尝试间歇性进食，比如每周选择1天，把进食时间压缩在8小时内，让身体体验一下轻微的饥饿感。这也是一种强大的抗压训练。这背后的科学原理就是毒物兴奋效应，或者说受虐强身法则。我们的大脑和身体为了对抗你施加的这些痛苦，会反向地、补偿性的在天平的快乐那一端派出更强大的快乐小精灵。于是在痛苦结束之后，你的天平会高高的向快乐的一端扬起。这种快乐是你自己挣来的，它更健康也更持久。当然我们也要警惕，追求痛苦本身也可能上瘾。凡事都要讲究一个适度。你看这些方法都是主动的，它们像一把钥匙，能帮我们打开身体内部的快乐药房。但这些方法都还停留在我们单打独斗的层面。我们终究是活在人群里的，那么我们与他人的关系是会把我们拖入成瘾的深渊，还是能成为我们最坚实的后盾呢？这就引出了这本书更深层次的智慧，那就是如何利用诚实与社群的力量来完成最终的救赎。前面我们讲的都是修内功，是如何通过戒断、约束和自讨苦吃来调整我们自己的大脑。但我们终究是活在人群里的，不可能独自修行。接下来要探讨一个更深邃的维度，如何借助他人的力量来完成最终的救赎。答案就藏在2个我们既熟悉又陌生的词里：诚实与羞耻。我们先来说激进的诚实，它的意思很简单，说实话，尤其是那些让你感到尴尬、暴露你弱点的实话。这听起来像小学生守则，但它其实是对抗成瘾、找回内心平静的强大武器。为什么？我们先来看一个现代生活的例子。想象一下，你搞砸了公司的一个重要项目，或者你在一段关系里犯了错，你通常会怎么做？是自己默默扛着，用刷手机、玩游戏来麻痹自己，然后在朋友圈里发一张岁月静好的照片，假装一切都好？还是会鼓起勇气找你最信任的朋友或伴侣，对他们说：“我把事情搞砸了，我感觉糟透了，我需要帮助。”第一种选择就是不诚实，它会把你推向孤立，让你独自承受所有的压力和羞愧。这恰恰是滋生所有坏习惯的温床。而第二种选择就是激进的诚实。当你这么做的时候，奇迹发生了。书里的病人玛利亚在向家人坦白了自己撒谎、拆了弟弟快递这个小小的错误后，她得到的不是愤怒，而是家人的理解和拥抱。她说，那一刻她感到了前所未有的解脱。而这次坦白也成了她和家人重建亲密关系的跳板。这背后有2个强大的机制在起作用。第一，讲真话，这个行为本身就是对我们大脑前额皮质的一次锻炼。前额皮质就是我们大脑里那个负责理性规划和控制冲动的成年人。你越是练习诚实，这个成年人就越强大，你就越能掌控自己的行为。第二，真诚的脆弱是建立亲密关系最快的捷径。我们总以为暴露缺点会把人推开，但事实是，它会吸引真正关心你的人向你靠近。这种真实的人际连接本身就是一种极其健康和强大的多巴胺来源，它能让我们感到温暖、安全和归属感。说完了诚实，我们再来聊一个更复杂的情感——羞耻感。羞耻感是一把双刃剑，用错了，它会把你彻底摧毁；用对了，它能帮你重塑人生。作者在书中就为我们区分了2种截然不同的羞耻感。第一种叫摧毁性羞耻感。在今天的网络上，我们太常见了，一个人犯了错，立刻被贴上标签，被网络暴力，被社会性死亡。这种羞辱只会让犯错的人想要隐藏，想要逃避，甚至破罐子破摔。书里的病人洛丽鼓起勇气向他所在的教会坦白自己滥用药物的困扰，结果长老们只是劝他多祈祷，并且不要把这些问题告诉别人。这种我们这里容不下不完美的姿态，让他感觉自己被彻底抛弃，羞耻感反而更重了，也让他更加孤立无援。
那亲社会羞耻感是什么样的？想象一个关系健康的死党群，你做了一件蠢事，大家会毫不留情地嘲笑你，但嘲笑过后，他们会拍着你的肩膀说：“没事儿，谁不犯错呢？下次注意点就行。”然后大家一起帮你收拾烂摊子。你看，你的错误被指出了，你也感到了不好意思，也就是羞耻感，但你同时也被集体重新接纳了，你并没有被抛弃。这种模式的典范就是书里提到的匿名戒酒会。在那里，最大的羞耻不是承认自己是个酗酒者，而是在复发之后不敢向集体坦白。当一个成员站起来说我昨天又喝了的时候，他得到的不是鄙视，而是整个集体的鼓励和支持。大家会分享经验，帮他重新站起来。这种我们谴责你的行为，但我们绝不抛弃你这个人的集体氛围，就是亲社会羞耻感的核心。他利用了我们渴望归属于集体的天性，把羞耻感从一种推开你的力量，变成了一种拉你回来的力量。所以，无论是激进的诚实，还是亲社会羞耻感，他们最终都指向了同一个方向：打破孤立，建立真实的连接。我们的大脑天平不仅受我们身体内部化学物质的影响，也深受我们与他人关系质量的影响。一个真诚包容的社群，本身就是对抗成瘾最有效的良药。那么，当我们拥有了所有这些强大的工具之后，我们最终要走向哪里？我们人生的终极目标又是什么呢？这就引出了本书最后一个，也是最富有哲理的答案：如何从逃避现实转向拥抱现实。到这里，我们已经学会了如何向内求索，向外连接。那么，所有这些努力最终要带我们去向何方？这本书的结尾给出了一个最深刻的答案：从逃避现实转向拥抱现实。我们必须承认，所有成瘾行为的根源几乎都指向同一种动机——逃避。我们渴望从现实的压力，从自己大脑里那个喋喋不休的、充满焦虑和评判的声音中短暂地逃离出来。而我们沉迷的那些东西，无论是手机游戏还是别的什么，都只是一个个不同型号的逃生舱而已。那么，最终的解药是什么呢？不是找到一个更高级的逃生舱，而是要彻底放弃逃跑这个念头，反过来学着沉浸在现实里。你可能有过这样的体验：当你全神贯注地拼一个复杂的乐高，或者在厨房里严格按照食谱挑战一道从没做过的菜，又或者是在练习一种乐器，手指在琴键上笨拙但专注地移动时，在那几个小时里，你完全忘记了时间，忘记了手机，忘记了烦恼。那一刻，你并没有在逃避，你是在进入。你进入了那个由积木、石材或者音符构成的真实的、需要你全情投入的世界。对抗刷手机的最好方法，不是用意志力对自己说不要刷，而是主动去做一件能让你沉浸进去的事。可以去公园里不戴耳机，就只是观察路边的野花和来往的行人；也可以是去玩一次飞盘，你必须全神贯注地盯着那个盘子，否则就会被砸到脸。这些活动强迫你把注意力从虚拟世界拉回到你的身体和当下的现实里。书中一个叫穆罕默德的病人，就用一种极致的方式体验到了这种转变。他在戒断的痛苦中去徒步，感觉周围的一切都在勾起他的毒瘾。就在他濒临崩溃的时候，他无意间将相机镜头对准了路边的一只甲虫。在那小小的取景框里，一个无比复杂又美丽的世界向他展开了。他彻底沉迷于为昆虫拍照，在那个过程中，他发现自己对毒品的渴望竟然不知不觉地消失了。他找到了一个比毒品世界更迷人、更真实的入口。穆罕默德的故事告诉我们，最终的答案是去找到一个比你的逃生舱更具吸引力的真实世界。这个世界可能藏在一块乐高里、一道菜里，或者一只甲虫的翅膀上。关键在于你是否愿意把你的全部注意力投入到此时此刻去发现它，沉浸于它。这条路并不容易，它需要我们日复一日的坚持和维护。但当我们真正学会了不再逃跑，而是勇敢地面对和拥抱当下的每一个瞬间时，我们就能在这个充满诱惑的世界里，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份内心的平静和真正的自由。